好，各位老师午安，那也很高兴大家在今天假日的下午也一起来这边参加我们的教育科技展，然后也很感谢大家一起来听我的教案分享。那在正式进入我的教案分享之前呢，我想先询问一下在场的是特教老师的，请先举个手。好，好，首先放下去。哦，我们就是有知道你有特教资格的老师都可以。那除了最应该说，如果是特教老师的话，应该就是知道，可能普通班老师就比较不知道。就是在我们的特教领域中，除了我们一般常见的国语跟数学之外，我们还有一个领域叫做特殊领域。那在特需课领域里面呢，它其实就会增加孩子不管是学习策略，或是他的专注力、他的人际互动、他的情绪控制，都是我们特教的特需课程里面中我们会去需要去教导他们的一环。所以它也是在各领域中也是算是比个国语跟数学来讲话是更接近学生生活中的一个领域。那在今天呢，我要介绍就是特需课的万用模板。为什么它可以万用呢？待会就请各位老师跟着我一起体验，就知道它为什么可以这么的万用了。好，来，这是一开始呢，我给学生的我们的基本题。那在这基本题里面呢，其实这一个游戏呢，它其实不只是国小学生，幼儿园的学生在认识颜色或是认识形状的时候都可以适用。它的条件就是说，小朋友注意听老师的指令，找出正确的颜色。但是它的条件，重要条件就是相同的颜色不可以放在上下左右。所以假设说我这边我已经讲了一个红色，那请问来，那我想请问一下这位老师，那如果说我现在一样放红色的话，你可以放在哪里呢？可以请老师上来帮我移一下吗？就不可以放在上下左右。那请问这位老师他现在放的位置是不是正确的？那如果正确的话，请给他一个掌声好吗？谢谢大家。好，那来请问呢，那如果说我现在我这边已经有两个颜色了，那可不可以请哪一个老师可以告诉我，我这边这一格，我现在我的这一格，我黄色这一格应该放什么颜色比较适合呢？有没有哪位老师？好，请这位老师。我想要放绿色。好，那可以麻烦老师帮我们移动一下吗？好，请问这样放绿色可以吗？好，可以，很好。这个就是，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游戏的方式，可以让学生去学习到颜色，而且他眼睛是要怎样？他一定要看着他嘛，他不可能随便乱放，因为我有条件，同颜色不可以放在上下左右。那是不是我们在这个课堂中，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的变化？如果说是面对是幼儿园的孩子的话，有没有老师想想看，如果你是面对幼儿园或是一年级的孩子的时候，我们这一个可以怎么变化呢？有没有老师可以马上？哎，这老师好厉害！这样可以很多手，这样可以。嗯，老师，如果说你是最对是幼儿园的小孩的话，你会想要做怎样的变化？让他自由变化。自由变化怎样的自由变化？让他自主性的。自主性的去排他想要排的吗？哦，所以这个老师他也有讲到一个跟我预期中不一样的答案，但是我觉得这个答案其实也是在教育现场当中我们也可以去应用的嘛，给孩子自主性的去做不同的变化。真的非常谢谢这老师的分享，又跟我一个不同的那个火花。好，那在这边呢，这个就是基本版的、简单版的。那我就开始有一个变化了。哎，各位老师有没有看到我的图案这边，我的变化多了一个什么东西？会动。好，那老师们觉得这个会动，它可以达到怎样的条件要求呢？来，我想那个老师举手了。就是提升小朋友的学习专注力啊？为什么？因为
它有闪烁，所以可以引起学生的一个专注。哦，因为它有闪烁，可以引起学生的一个专注。那我在这边呢，除了它可以专注之外，我还有一个要求，有没有看到？他有说到一个，我这边还有给予了一个的提示，怎样？不可以碰到圆圈圈，所以孩子他在放的时候，他必须多了一个什么的功能？对，要第一个，他可能就要很快嘛，对不对？很快，他要很快放进来，而且他可以说，我等你疼吗？他可以，我想放就放吗？是不是我们可以因为这个游戏让他可以多怎样？多学习了等待，让他的速度再慢一点。因为其实还蛮多的特殊需求的孩子，他们其实会有点比较控，就是那个比较容易爆冲的一点点的那种个性。那我们通常在学习中呢，就想要说可以教导他如何学习等待。那就这种透过这种游戏的方式，他是不是就可以在游戏中把等待放慢速度，把它带到这个活动里面来？所以它除了它可以认那个颜色之外呢，它是不是也可以再多了一个学习一个等待的任务？好，那你们觉得这模板我还可以再做怎样的变化？哦，这个老师很厉害。我个人觉得哦，它的变化太简单了，因为对于自闭症的孩子，如果他认识这些图案的话，他可以很快的 organize 的。如果对于亚斯伯格症的孩子，他可能会觉得说他连理都不想理，他连看都不想看。如果对于忧郁症的孩子，你根本引起不起他的兴趣，因为他连跟你对谈都不愿意对谈。如果说他心里还有其他的因素或是阴影的话，他连看都不会看，他只是人坐在那边像人形墓碑一样。你要如何激起他的学习兴趣、学习动机，让他去踹呢？这就是关键的问题所在。所以纵使你的动画、你的内容做得再精彩，可是他因为他的状况不同，他不会理你的。所以呢，你只能够用倾听跟陪伴，激起他的学习兴趣，让他 engagement， 他才能够跟你互动的。好，谢谢老师的分享。那其实，好，嗯，好，那又谢谢老师的分享。因为其实针对不同需求孩子吧，就是有不同的方式。那我们今天我的设计呢，我是先以我班上孩子的能力而做设计的。所以我除了我有这样子的多了一点小技巧之外呢，因为我知道今天来的很多老师都非常的优秀，所以我还有做了一个的小机关。那在这边我想跟老师分享一下，我们买 U-Bot 它很棒的，它的一些的工具的技能。好，那如果有没有，应该是身为各位老师应该都有印象，如果在我们以前你要做教具、做每一课的时候，是不是你的字卡、你的什么有的没有的教具都厚厚的一叠，而且要花很多时间，常常教室是觉得堆到都没有地方可以堆教具了。好，但是我们今天透过我们买 Rubo， 它呢可以很快速完成我们做教具的这个活动。好，你们看，我在下面我将什么东西用？好，我先把这个把它删掉。好，各位老师有没有发现，我在我的题目的关卡下面，我藏了很多的绳子，我就瞬间我可以把我的空间都省出来了，就直接藏在我的模板的下面。那我就两边都有藏好我的模板，然后我再利用我们的萤幕的解锁，然后及图层的效果，把我们的身子用出来。好，那我的游戏规则我就改变喽。好，我的游戏规则我就变化了，我就变成了怎样？如果有看过我的直播或者之前分享的话，应该就知道我的分享是同步手的字不可以放在旁边，但是我现在我多了什么东西？同颜色同步手的字。所以我想我现在可能我先想请一下老师，你想上面的题目呢，你想要你可以先帮我放个几个的题目的字在上面吗？来，对，来这一支借你随便报吗？对对，那我先解群组。
你可以，你说碰到框框吗？可以，可以，可以，因为你现在是老师身份。哎、欸欸，老师有那个无敌星星，碰到框框都没关系。没关系，你可以都大概都先放一下。对。好，那你这边也可以选几个。好，这时候如果你们班上有雅思的孩子，就跟你讲，老师你放到框框了。好，那哪一个？好，老师，你这两个部首一样。啊、老师，这对这两个部首也一样。对，好，谢谢，对，谢谢张老师。好。那我现在我就想指定哦，好，让还是说这边有没有小朋友？好，几年级的小朋友？三年级。那这边有没有你认得的字？有，那你可以过来一下吗？来，你认得哪一个字？哇，他全部都认得哎、欸，那可不可以老师考考你？你帮我找出字之后放在他的位置，可以吗？可以哈，好，来，我想请问一下哦，请你可以帮我找那个喝饮料的喝吗？好，那他可以放在哪里呢？哎、欸，啊，你碰到格子了，我们来给一个小朋友来给他一个加油的掌声好吗？我们再给他一个机会，可以吗？啊，那可以，请再帮我找另外一个字吗？来，那个唱歌的唱，可以放在哪里呢？哦，要慢慢的、哦，慢慢的，你不可以碰到圈圈，不可以碰到圈圈，要等到它打开才可以哦。所以我们再重新放一次，眼睛要注意看哦。哇，成功！班的小朋友拍拍手，好厉害！来，那还有没有小朋友可以要来接受挑战呢？我看没有，唱了个弟弟，弟弟几年级？大班哦。好，那来，那就是换我指定哦。好，我想请问哪一个？我来看一下。啊，我想要请问那一个跳绳的跳可以放在哪一个位置呢？有没有老师可以上来帮我挑战呢？好，那就来，我想请这位老师。好，对对，老师可以在这边吗？对对对对。老师，老师，我们说不可以碰到圈圈。等老师来，来，那我想来。这位老师，你想要考这个老师哪一个字？我想要那个烤肉的烤。好，注意哦，不能碰到框框哦。嗯。啊、太快了，你可以到旁边后再慢慢等他。对对对，哈，对，好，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吗？然后再。哎，那就我来看一下，跑步的跑吗？这样有观众要求，那就跑步的跑，跑步的跑，不要紧张，对，不要紧张，对，对，对，因为同颜色同部首不能放在一起，然后也不可以碰到圈圈。哇，恭喜你！好，所以其实这个有这一个模板，在我们班的那种特需课，例如说我要让一开始的刚开学的那种。破冰的活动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去玩这一个，因为他们要让认识同学后，你可以在这个圈圈上面可以改成同学的名字，然后就让另外一个，例如 A 同学就念，
对，念出来说他的特性是什么，他喜欢什么东西，是哪一位同学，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游戏达到破冰的效果，然后就可以认识到新同学，就是这个模板它的有趣的地方。所以呢，其实我这个模板它有，我有一些的重点。好，我们可以利用图层把东西藏在下面，或把它拉出来。所以我当时我设定这个模板呢，我就是哦，我那个可以动的这种可怕的圈圈呢，就是用那个 Kema 下去制作的。它 Kema 它里面有蛮多可爱的圈圈可以使，蛮多可爱的动态的 GIF 可以使用。那我的目标就是怎要让孩子透过游戏，他可以练习等待，然后以及达到我要的识字练习。因为高组的同学他可以讲出生字，让低组的同学去做拖拉，去做识字的效果。好，那除了我们讲的一开始认识颜色，到我们识字之后，我们又可以再做不同领域的变化。哎，我到这边我就又换到自然科的领域了。来，有没有老师想要来测试看看？他有一个很神奇的，像发牌、卡牌的效果。那待会你先不要松动。对，好，待会呢我们会来，我先找一个示范一下。我看一下这个好了。我来示范吗？嗯，没有，先不用。好，没问题，谢谢。好，待会呢我想要请一位老师上来，你帮我按这一个圈圈，灰色这个圈圈，你可以按三次看它会跑出什么。所以有没有哪一位老师，哎，我想请那妈妈来上来来测试看看，你可以按三次圈圈哦，看它会跑出什么东西出来。三，可以按三次，看三次，对，哦，好，哎，所以跑出了什么东西？对，跑出了很多的生物。那有没有看到我的要求？我这个要求就是他要抽出不同的生物。然后呢？怎样？他的要求是什么？对，啊，同类别不能当上下左右的邻居。哎，他可能现哎，所以请问我们现在的三张牌，我可以怎么去做组合呢？我再多抽几张。好，那有没有老师可以帮我上来做那个组合的变化？有没有那个不同的那个？有没有老师上？这些动物它可以放在哪些位置上呢？好，谢谢。那下面其他同学，我们都学过自然的生物的分类喽。那我们可以帮忙看看，我们这位同学他的分类有没有放对呢？记得同类别不能当上下左右的邻居哦。没关系，他这样就可以了。再把我们的牌都放好。那老师，我想来这位小朋友，我想请问一下，我刚有说同类别不可以放在一起，那为什么这水中生物放在一起啊？这个不是鱼类吗？是哺乳类。它什么类？哺乳类。可以大声一点吗？哺乳类。哎，这小朋友他们回答有没有正确？对嘛，哈，海豚跟鲸鱼它都是属于哺乳类动物。老师，谢谢。好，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种游戏的方式，是就可以让我们可以扩那个，把它斜杠到我们的自然科领域。它只要有做分类的效果的那种课程的时候呢，我们一样就可以利用这个模板，让学生来快速的一个后测的成绩。而且因为这个模板实际上是万用，所以老师都可以无痛接缝到不同的领域。好，那我既然到了我们的
自然领域之后，我下一个我还可以用到我们的数学领域。好，那我们一样，我想再请一位老师可以上来，一样帮我抽五张牌吗？对对，左右后，左后方有。好好好，来举手来。那一个帮我按五次，按五次这一个。好，帮我按五次。不是不是，按这个按这个，对对对。好，哎、欸，对，他就抽了几张，一二三四，哦，还有第五张在这边。好，啊，我想请问一下这位同学，请问这一个答案是多少？好，哎，那我这一关呢，我要给小朋友的提示就是，我给他们的那一个挑战就是呢，他们挑战就是同答案的不能当上下左右的邻居，哎，同答案的不能当上下左右的邻居哦，所以小朋友，请帮我把这五张牌排到你想要放的位置。全站对吗？好，那我想好老师谢谢。那想请问那个弟弟，你会不会数学？可不可以？那妈妈陪他上来，妈妈抽两张，然后来让弟弟来排。来，妈妈带着他一起来体验。来，妈妈这里。对，来这里这里这里。哎，在台这里这里这里。妈妈，你先按这个按两下。哎哎哎，没关系没关系，不要紧张不要紧张，不要紧张哦。好，我重用。好 ，OK， 这个对，一、二，好，来，弟弟，请问这一个可以放在哪里呢？啊，弟弟，这个七加三多少？讲十，大声一点，十。他说是对不对？哎，好棒哦。那这一个呢？六加六等于多少？十二。等于十二。好，对吗？各位老师，请看这弟弟有没有答对啊？我们帮这位可爱的母子帮拍拍手。好，谢谢他们。好，所以呢，其实我们的这个万用模板，它其实。它可以横跨到任何领域里面去，不管说老师你是要用现成的圈圈上面写答案呢，还是说你要用有隐藏的卡牌的方式让孩子去做不同的分类，甚至做不同的计算，它其实都可以很快速的上手。好，那我想请问一下各位老师，你们对这个 GIF 的设计有没有兴趣？有。所以要不要学做 GIF？ 有没有觉得学这个很厉害？好像只有这边要学，那我就帮这边就好啊，这边可以下课了。好，来，那 GIF 呢？它其实它有，我有用到一些 MyRubo 的它的神秘的工具技巧。那在一开始呢，它就是你既然要做 GIF， 就要有很多的图片。那我现在呢，我就顺便。从我的 MyRubo 里面呢，快速的告诉大家，我们可以怎么找出可爱的图片来。来，像这边刚好配合我们的万圣节 MyRubo 原创的背景，就有很多可爱的南瓜。那我们这些南瓜就可以利用它的截图的功能，来跟各位老师介绍一下，截图功能在哪里呢？就在这边，这一个就叫做荧幕截图。在我们下面这一个，然后照相机的符号。好，那我例如我现在截要截这一个，好，你看我的图示又出来了，而且我可以，我就可以一次，因为要做 GIF 要比较多，我就可以先截了三个图。荧幕截图的动作，老师直接就可以在 MyViewBoard 完成，不用再到其他的软体去进行了。小鱼老师现在一次截了三个南瓜，然后要做什么呢？好，
那我再多截一个不同的。好，除了矩形截图，老师还可以做任意形状的截图哦，所以都是 MyViewBoard 工具可以直接完成的。好，那在萤幕截图这边呢，来有我们就可以来做一些的变化。那因为做 GIF， 所以它就是会这样的图是刚刚好的。好，那我你来看，但我们做，哎，都没有储存哎，它没有储存哎，就是现在没有登入。哦，那我怎么储存到那边去？那我们现在登入一下。好，老师，你可以继续讲其他的。好 ，OK， 好，那待会呢，我要把这四张图把它存到我们的电脑里面。那我们也可以看得到，我们买 ViewBoard 它的储存也很方便。好，储存了 ，OK。好，来，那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有一朵云，然后这边有一块一个上的，它就是可以储存。你就是把你萤幕上你做出来的图片，就可以用另存新档的功能。好，像我现在把它存到这台电脑的。没关系，我知道了。好，来，因为呢，我们的这个是这边展场的嘛，可能没办法存档，我们就来找优派他们这几天的照片来做 GIF。来，这边呢，就是会有一个。好，这边会有个 GIF 制作的网址，其实老师各位老师上网去打 GIF 动画制作，就有一个网址给你们的。好，那我可以用视窗切换的方式到这边来之后呢，你选择把你的照片传上来，来，这个就是优派这两天的在这边的生活，我们就把它打开。有没有看到？照片就在动了，照片就在动了，这个就是可以快速把你的 GIF 做出来。那你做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 download， 就会存到这，就可以存在这台电脑里面。那我们就可以把档案拉到我们的萤幕上面去，就可以做到 GIF 的动画。好，那另外呢，有很多老师可能会想要说，哎，我要做学习单啊，我也想要需要一些漂亮的图，但是我截图下来呢，我都是有怎样子的东西在。你们觉得这个背景、这个图，你们会想接受在学习单上面吗？好，那我们都想要怎样去背？所以买 ViewBoard 它也可以让你无痛去背。请你再看一下旁边有一个画，有一幅画有一个点滴的部分，你点一下，轻轻的滑动，有没有发现做怎样的不同？字跑出来了，表示我背景怎样？去掉了，然后呢，记得下面这个打勾一定要按，它这样子就是可以变成一张漂亮的图。来，有没有老师想来试试看这个无痛去背？好，哪里？好。请这黄衣服老师来，我帮你把图拉大，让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无痛快速去背。对，好，然后你要轻轻的滑动，来，重来，没关系。你哪个不要？对，那你就要这样轻滑，然后对，你要再把那个不要轻滑。没有，你没有按到。对。
这就出现了，那记得按存档。好，谢谢这个老师。来，这个，对，因为我们这个比较大，好，谢谢各位老师。那是就可以利用我们 MyUber 的功能，可以达到快速去背，而且我们一样，我们的图就是可以再把它转存到我们电脑上面去，到老师在各做不同教材的变化的时候呢，都可以再继续使用它。这就是我们 MyUber 它的很多神奇的功能。那另外呢，有一些可能有一些老师之前有问过我说，这一个背景是怎么做的？这个背景，我看一下这个。好，我后面这个背景是怎么做的？它是 MyUber 的原创背景吗？它下面并没有写字，所以它不是 MyUber 的原创背景，这个是我自己用的。那我们可以怎样把自己的背景做个客制化的变化？好，我先把它拉一下。那老师，你们就可以选择，例如说，我现在先随机选择一些的图形。好。好，我先选了这些图形之后呢，我把它做一个重叠，然后全部框起来，然后再加了不同的颜色之后，来，我们再做一个神奇的一个神奇的步骤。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像正方形跟圆形的图案，你这个一键按下去，它就立刻变化了。所以你在做一些背景的时候，或是学一张花边，你就不用受限于说，我就只能用网络上制式的格式，我完全都是可以客制化。这个就是 MyUber 它神奇的地方，完全可以让老师依照你的需求，依照孩子的能力，依照你现在要教导的领域做不同的变化。所以我就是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为什么这个叫做我的专注力万用模板。那也谢谢各位老师参与，谢谢。